都想問下大家啦，都真係啊，你哋自己有冇咧一啲即係今年裏邊定落一啲嘅即係計劃，你人生裏邊一啲嘅計劃啊？做下少少統計啊，早堂就一半一半嘅，我睇下呢度咧會有幾多人到。有你會打算有少少計劃又好，好大嘅計劃又好，咁啊請你舉一舉手啦，坦白啲嚇，對自己坦白。哇，都多過早堂喎。我服侍的團契呢，佢我哋每一年咧嘅年初咧都會設計一個以新年為題嘅一個嘅即係週會嘅，讓大家咧先去睇一睇我哋咧嚟緊團契嘅方向啦，同埋一個嘅主題。為要嘅咧就希望我哋能夠可以一齊嚟去共同嚟去實踐到一個嘅團契嘅方向。另一方面咧，亦都讓我哋可以即係起碼都知道團契有啲咩方向嘅時候咧，讓我哋朝住呢個方向咧嚟一齊喺屬靈上面一齊去操練。至於個人的大計裏面呢，我看到大家呢望下大家目測，大家應該可能比青少大少少，但係都應該會有一些計劃。而我相信呢，大家的計劃呢應該比你讀小學的時候應該聰明一些嘅。例如是點呢？例如你會即係定一些嘅計劃，可能會分一些短期啦、中期啦、長期的計劃啦。又或者是你會從兩個方面嚟去睇，或者幾方面去睇你的生活。你嘅屬靈嘅生命點樣去睇？你一啲嘅計劃。至於我自己咧，我其實每一年咧，我或者係跨兩年咁樣啦。咁我自己咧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個人嘅計劃，因為我需要方向啊，我個人。咁咧我都會有一啲 action plan 咁樣嘅。咁咧其中一個生活上面嘅計劃咧，就係咧一個星期咧做兩次運動。咁啊，你可以諗下我幾唔做運動啦。咁咧，但係好可惜，即係我出師不利啊。我過去在年尾，即係舊年嘅年尾，去到今年嘅年頭咧，一路即係感冒啊咁樣，即係一路都即係病咁樣。至於我哋人生長遠一啲嘅計劃又點樣咧？其實我哋基督徒已經選定咗啦，就係咧我哋要跟隨主耶穌。正正就係我定嗰個嘅題目叫做終結得好。能唔能夠終結得好，其實係取決於咧我哋點樣喺生命嘅裏邊去堅持神嘅説話。同埋喺生活嘅裏邊點樣活出呢一個嘅信仰？雖然咧依家都係叫2018年嘅年初啦，但仍然都讓我哋可以喺即係保羅佢喺呢卷嘅書信嘅裏邊，人生將會走到盡頭嘅時候，佢俾我一封，我俾我哋一封好寶貴嘅書信，去幫助我哋咧能夠好好咁樣嚟去開展我哋今年，以至作為我哋人生能唔能夠終結得好嘅一個準備。讓我哋咧先祈禱先。真主，我哋感謝你賜下你嘅恩典，亦都感謝你透過即係提摩太書信嘅裏邊，讓我哋睇得見保羅嘅生命，亦都透過保羅嘅生命，叫我哋學習點樣去預備，去完成走你主你亦俾我哋嘅路，叫我哋完成得去即係美好。我哋去即係禱告，願神喺當中都加力俾我哋，亦都叫我哋即係賜下我哋有信心。嚟去即系行喺前面嘅路，我哋多谢你，听我哋嘅祷告，咁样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得圣名字祈求。今天咧就系即系睇到提摩太后书最后一卷嘅书信啦吓。提摩太后书其实系保罗佢一路系鼓励紧提摩太佢属灵嘅真儿子，佢点样做一个新一代嘅牧者，特别系当时佢哋教会咧面对好多内部嘅问题。有假教師傳假教義，有部分的領袖甚至在生活和在道德上其身不正。對外又怎樣呢？對外信徒面對很多似是而非的價值觀，也都是因著去傳福音的緣故，去常常都去受苦。其實情況都跟我們都挺相仿的。保羅去勸勉提摩太和我們，不要因此而感到很驚訝甚至失望。正如好似我哋上一回咧，我即系同大家睇过提摩太后书嘅第三章一节嗰度，佢咁讲，佢话你该知道末世必有危险嘅日子来到。另外喺11节里边咧，佢咁讲，佢话我所忍受嘅系何等嘅逼迫，但从这一切苦难中，主都把我救出来了。神仍然都系我哋人生最终极嗰份嘅拥抱啊！所以可以见得到。持守真理，和我们随时预备为福音去受苦，其实正正就是我们的人生来的。今天我们进到去提摩太后书的第四章，这个是保罗去写给提摩太最后一段的教导。
保罗嘅新教言教，亦都可以叫我哋咧作为一个嘅，即系让我哋睇下点样可以光荣见主面嘅一个好好嘅借镜。我请弟兄姊妹咧同我咧可以一齐去慢慢咁样去读一至到五节，一至五节，我哋一齐读。我在神面前，并在将来审判活人死人的基督耶稣面前，凭着他的显现和他的国度祝福你。务要传道，无论得时不得时，总要专心，并用百般的忍耐，各样的教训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因为时候要到，人必厌烦纯正的道理，以朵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并且掩耳不听真道，偏向荒谬的言语。你却要凡事谨慎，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功夫，尽你的职分。提到咧呢度咧，我谂第二节咧，弟兄姊妹应该都好熟噶咯，嗬。睇到传福音，让我咧有一个即系即时，我谂起一个好深刻嘅感受，就系当年咧我喺神学院嘅时候啦，咁啊每逢星期五咧嘅下昼咧，我哋就冇堂上嘅。咁我哋每一位同学咧都会分队去出去唔同嘅地方咧嚟出报道团噶。有一年咧，我就同同學就一起去到一間戒毒嘅一個嘅康復院裏邊，去負責一啲福音性嘅聚會。由於嗰度咧住喺即係當地嘅人一班嘅即係院友啦，佢哋咧唔係長期住喺嗰個島嘅裏邊嘅，咁佢哋即係幾時離開呢個島咧，我哋都唔知道嘅。我哋有一位嘅同學咧，讓我印象真係好深刻。佢常常都提醒我哋要把握時間。點樣把握時間啊？佢咧就話其實有陣時不妨咧。去見到嗰啲院友嘅時候咧，覺得有嗰份感動，你就直頭問佢啊，問佢啲咩？問啲可能你哋覺得好好傻嘅問題，你信唔信耶穌啊？咁樣，我唔知大家依家會唔會咁樣去問啊？佢就話：你不妨咁樣直接去講。佢嘅提醒就係咧，今個星期你會見到呢個人，你下次你未必有機會再見到佢嘅。雖然只係一個好簡單嘅提醒啊，但係咧，我睇得見咧，我自己咧，因為咁樣即係聽到呢啲嘅説話，其實我好膽小啊，我好驚啊。同埋喺当中，我睇到见我自己，即系心里边好多嘅考量，但系对神太少嘅信心喺里边。保罗正正喺经文里边咧，用一个好严厉嘅嘱咐嚟去教导我哋。佢喺第二节，务要传道，无论得时不得时，务要专总要专心，并用百般嘅忍耐，各样嘅教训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如果大家有筆的時候可以拿支筆出來。在這裡這一節的裡面，在當中有五個命令式的動詞在裡面。例如有什麼呢？例如有傳、專心、責備、警戒和勸勉。經文裡面提到傳道的工作，其實不是只是傳道同工才做的，而是其實提到是關於我們都是需要一起去實踐。所傳的道是怎樣呢？保罗话：无论得时不得时，唔单止有好嘅时机，甚至有啲唔系咁好嘅时机，甚或系一啲好危险嘅地方，我哋都要去传道。嗰个背后其实有一个嘅意思喺里边嘅，个背后嘅意思系啲咩咧？唔系话我哋乱咁传啊，而系我哋要首先我哋要好好咁样准备我哋自己啊，我哋好好咁准备究竟福音嘅内容系啲乜嘢？我哋嘅生命同福音系咪相称？我哋嘅生命系咪都系即系好似拎住喺手，我哋随时都可以用出嚟？唔知道大家有冇试过咧？有啲嘅情况就系你唔能够向呢个人去传福音，而让到你心里边感到好遗憾嘅一啲嘅人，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试过？盼望咧，我哋唔好因此而即系因着呢一份嘅遗憾，再次咁样重复又重复。因为经文里边讲，佢话无论得时不得时。而另一方面咧，唔单止我哋要将主嘅说话去努力咁样嚟去传扬。第二节里边佢提到咧，佢话并用百般嘅忍耐，各样嘅教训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呢度提到咧，我哋传道唔单止要用口去传啊，净系斋讲咧冇用啊。我哋亦都要留意一下我哋自己嘅态度，我哋嘅方法点样去广传真理。经文里边提到要用百般嘅忍耐，亦都要用各样嘅方法嚟去教导人行喺真理嘅里边啊。经文里边提到咧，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
責備就是去指出那個犯罪的人那份的錯處。另外警戒人其實就比責備這個的語氣更加的嚴峻，就是要向這個的犯罪者要作出譴責和警告。目的是怎樣？目的不是要罵爆他，而目的就是要希望他立即悔改回轉過來。另外一方面呢，犯罪的信徒他們是需要責備，需要甚至需要警戒，但同時間亦都需要温柔地來去勸勉他。讓我想起呢，現今的人呢，其實對於真理真的而且確有很多的厭倦，即都好像經文那樣講。讓我們一起去讀三至四節吧。三至四節，因為時候要到，人必厭煩純正的道理，以朵發癢，就隨從自己的情慾，增添好些師傅，並且掩耳不聽真道，偏向荒謬的言語。這個呢，讓我想起呢，其實香港人呢，其實都有一點這些的情況的。一般呢，如果你跟一些未信的朋友來去分享的時候呢，一般未信的朋友可能他對福音的看法會是怎樣呢？有些人認為啊，都好啊，道人向善好的來的，甚至沒有覺得是一些即讓你啟迪心靈的一些治療來的，即信仰。另一方面呢，都有些人會甚至會覺得唉，這些軟弱的人才會信耶穌的，如果我沒有什麼呢，我就不信的了。當然我們即做基督徒的時候，我們在某程度上我們都要去檢視一下我們自己的信仰和我們的生活見證是否相符合，即跟聖經的真理相符合。福音是否只不過是我們平時茶餘飯後的一些節目呢？而另一方面，我們持平一點去看，人對於真理會感到厭倦，這個也是即現代人一個的特徵來的。反而他們喜歡怎樣？他們反而喜歡追尋一些短暫的快樂或者一些即時的滿足。我們作為傳道者，傳福音的責任其實越來越嚴峻，越來越困難。換言之，我們不單止要好好地隨時準備去傳福音，我們更加要明白我們怎樣有效地去教導真理。我們要教與傳，這個是一個非常的任務。但事實上，我們可以去想一想，我們再盡心地想，其實我們的主耶穌，他在我們的身上，他已經先完成了這項這麼非常的任務。他曾經溫柔地去勸勉我們，叫我們去悔改歸正，他不停地容忍我們的犯罪，甚至當我們犯罪的時候，聖靈以嚴厲的方式來責備我們，他沒有叫我們回去正軌的裡面。所以我們要相信神，耶穌已經走了我們的前頭。我們要相信神什麼？我們要依靠祂。其實我們同樣都得到這一份的力量來去傳道和教導真理。而我們的責任又是怎樣的呢？讓我們讀第五節。你卻要凡事謹慎，忍受苦難，做傳道的功夫，盡你的職分。我們要盡你的職分。讓我們呢跳到經文的第九至到十八節，我們中間會容後再去講的。這段經文呢較為長一點的，我們呢都是慢慢地來去研讀。九至到十八節，你要趕緊地到我這裡來，因為底馬貪愛現今的世界，就離棄我往帖撒羅尼加去了，教立士往加拉太去，提多往达太马太去，独有路加在我这里。你来的时候要把马可带来，因为他在传道的事上于我有益处。我已经打发推基古往以弗所去，我在特罗亚留加布的那件外衣，你来的时候可以带来，那些书也要带来。更要緊的是那些疲倦，同像亞歷山大多多加害我，主必照他所行的報應他。你也要防備他，因為他極力抵擋了我們的話。我初次申訴，沒有人前來幫助，竟都離棄我，但願這罪不歸於他們，唯有主站在我旁邊，加給我力量，使福音被我盡都傳明，叫外邦人都听见，我也从狮子口里被救出来。主必救我脱离猪般的凶恶，
也必救我进他的天国，愿荣耀归于他，直到永永远远。阿门。基督徒的人生要终结得好，其实除了在真道上面我们要去教要去传之外，其实我们也要去勇敢去面对一个的现实。那个现实就是在信仰的路里面，跟你同行的人其实他们都有机会来去离弃你，但同样也都有人加入去跟你一起去行这条的天路。经文里面呢提到几个的人物，如果你有笔也都可以圈下他，在第十节底马、甲立士和提多，十一节有路加和马可，十四节就有铜像亚历山大，和十六节的他们。这里提到什么呢？这里就是讲紧有人去离弃了保罗，有人甚至因为保罗所传的福音而加害于他，但亦都有人继续去同保罗同行，不离不弃。离弃有撇下，有弃绝的意思。第十节保罗就提到底马这个人，他因为贪爱现今的世界而离弃了保罗和他的团队。底马这个名字除了在这个提摩太后书第四章里面出现过，其实有两处地方都出现过的。一次就是在腓利门书第24节，他说与我同工的马可、阿里达古、底马、路加也都问你安。另外一道就在哥罗西书的四章十四节，他说所亲爱的医生路加和底马问你们安。这一道提到其实当时就是保罗他第一次在罗马收监的时候，原来底马都跟他在一起，而底马也都不断地来去照顾照应保罗。其实可以去想一想，跟保罗曾经同甘共苦的同工底马，最后因为贪爱世界他离开了传福音的职事，这个是很令人觉得很叹息甚至很伤感的事情。同时间我们也可以体会到人贪爱世界那份的诱惑，足以另一个原本对主忠心的人离开了神。而另一方面，其实保罗都是讲出他这个的事实，他没有责备，没有咒骂，也都因着宣教的团队因为有人离开了便捷，离开了这个团队的里面，他很快就重整旗鼓，他将马可加入去到他的团队的里面，以致整个团队不会因此而泄气，继续去做他传道的工作。面对传福音的事情上面，保罗不断地多方去受敌，例如有十四节有说铜像亚历山大加害于他。另外在保罗受审的时候，需要辩方的证人的时候，有一些人可能害怕，他们竟然没有为保罗来去申冤。不知道大家听完保罗他被离弃的遭遇，你会有什么感受呢？其实我在教会里面都听过不少的弟兄姊妹他们的分享，他们因为人的原因或者一些人的问题而受到伤害，有些人最后选择离开自己的教会，有些人甚至长时间不再信耶稣。让我去想一下，我们看到保罗的见证，相信他都不是机械人。在书信的里面，我们同样去感受到他被人离弃那份的痛楚。不过呢，十七、十八节，让我们一起读。唯有主站在我旁边，加给我力量，使福音被我尽都传明，叫外邦人都听见。我也从狮子口里被救出来。主必救我脱离诸般的凶恶，也必救我进他的天国。愿荣耀归给他，直到永永远远。阿门。保罗仍然深知道，无论什么境况，主仍然都在他的身旁，加他力量去让他完成传道的工作，传道的使命。弟兄姐妹，纵然人的恶会让我们带来很多的伤痛，很多的遗憾，但我们不要传言因此而失望。我们要相信主永远都在你的旁边，永远都会加你的力量。让我们回到六至八节，我们一起去读。
六至八節。我現在被轎電，我離世的時候到了，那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了，當跑的路我已經跑盡了，所信的道我已經守住了。從此以後，有公義的冠冕為我存留，就是按著公義審判的主，到了那日要賜給我的，不但賜給我，也賜給凡愛慕他顯現的人。這個經文呢，都是大家可能都很熟悉，特別是第七、第八節。我呢曾經在網上聽過一個電台的一個年輕人去這樣去分享，他說呢，如果人生呢連一樣想做的事呢都做不到的話呢，人生流流長，那是很廢。其實他說很鬼廢的。相信呢保羅的人生絕對不廢。在六至八節的裏面，這個就是保羅，他知道自己將要殉道的時候，他人生將去走到終結的時候那一份的感言。第七節裏面呢，我們看一段這段熟悉的章節。保羅在這裡用了三個的比喻來總結他人生，他一生裏面所做的一些侍奉。裏面呢有三個的動詞，分別呢就是打過、跑盡、守住。他講明他人生的成績表，一些的記錄。這三個是保羅慣常用的比喻。他呢很多時候都會用，他說像軍人打仗一樣，他現在他打過，而且打得漂亮，像運動員的競賽，他跑盡全程，像守承諾的馬拉松選手，他所守的真道亦都堅持到底。近年間呢，有不少的機構呢都是推廣一些生死教育，甚至可能我們的弟兄姊妹都不單止去聽那些講座，甚至可以講那些講座添。為要的呢就是希望去提高公眾對於死亡的反思和一些探索。其實著實生和死這個課題，其實在我們的信仰的裏面，我們一路在當中去探討這個課題的裏面，其實是我們信仰的一些過程來的。在基督教安息禮的禮堂上面，我想不少弟兄姊妹都去過基督教的安息禮。那個禮堂上面通常有一個挽聯，通常寫哪四個字？聽一下先。主懷安息，是的，是的。對於基督徒來說，其實這個真是事實來的。不過作為傳道者，我不只希望親友只是紀念我，只是安息主懷，或者主懷安息。試問信了主這麼多年，人生的記錄其實應該不單止局限在你只是相信耶穌基督得著永生。生命冊上面你應該會有對上主去回應愛的回應一些的記錄。我們有沒有呢？我們的人生是不是這樣去過呢？第八節裡面呢，這個是保羅他對於自己和對於神那份的信心和對神的肯定。他說有公義的冠冕為我存留，他肯定自己將來一定會得到主的賞賜，他更加會得到公平和正確的審判。所以呢，在歷史的光譜上面，他現在所受的委屈，他現在所受的傷害，只不過一個暫時性，神的公義和獎賞才是永恆的事情。剛才呢分享到那個電台那個年輕人，他說人生想做的事做不到，那就很廢了。的確，時光真的不會停留。我們作為主的門徒，究竟我們有什麼去回應主給我們的使命呢？你做了什麼呢？當我預備這篇講章的時間呢，香港有兩位的資深牧者都相繼離世。張慕海牧師他因病安息主懷，不少的牧者和教會都表示哀悼。有神學院去形容張牧師的人生，他說一生事主，無憾無愧。而另一位終於報道的黃永信牧師，也都是一月初的時候呢主懷安息。有牧者形容黃牧師是榮歸天家。我想到保羅這篇的書信，也都讓我去想一想，好像前人他們能夠終結得好，他為主可以打一場美好的仗，
保罗的见证其实也都让我们可以去作为一个的借镜，他为了福音，他已经随时随地多方的准备，他不单止用口传，他更加在教导上面用各样的方法去使人归正。而另一方面，即使传道的生涯遭遇危险，甚至他被一同伴去离弃了，但保罗仍然接受这一份的不完美，他反而更加依靠神给他那份的护理，还有他找住永恒的盼望，以致他能够为主继续忠心地来去服侍。弟兄姊妹啊，我们要持守真理呢，不单止是每个星期我们回团契回崇拜就能够得着的，而是我们每一天我们在生活的里面，在俗世的里面不断地挣扎，我们就去依靠神的说话，凭着信心来去实践这个的信仰，去体会上主给我们那份的施恩和那份的看顾，以致我们的信仰来得有血有肉。最后呢，我选了一首的回应诗，叫做《我已经决定》，其中有歌词这样说，他说世界在背后，十架在前头，永不回头，永不回头。盼望这个都成为我们的立志，在2018年的时候我们要做一个好好的开始，以致我们真的能够一生为主打这一场美好的仗，永不回头，永不回头。有请敬拜队。保罗被主光照之后，决定一生传扬主耶稣，以致他打好美好的仗，跑尽当跑的路，守住当守的道。让我们唱这首诗歌作为我们的勉励，让我们学习怎样作这个的决定。我已经决定，我已经决定跟随主耶稣，我已经决定跟随主耶稣，追逐耶稣，已无犯顾，已无犯顾，纵无人愿意，我仍要跟随，纵无人愿意，我仍要跟随，纵无人愿意，我仍要跟随，永不倒退。世界在背后，十架在前头，世界在背后，十架在前头。